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昨天下午啊，在中国的成都发生了一起牧马人事件，引发了千人抗议，包围公安。那起因呢、就是5月12号下午4点多啊，一名农民工因为摸了一台吉普车牧马人，结果被60几岁的中国大妈车主看见啊，呛农民工：“你这穷逼啊，这台车你一辈子都买不起吧？”并且赏了农民工一巴掌之外，还要求他赔偿10000块人民币。那这个剧情啊，是不是很常在抖音中或是搬运到这个脸书常看见呢？当时还有小粉红呛说：“啊，这只是摆拍啦，对吧？咱们中国才不是这样的社会氛围呢。”但事实上，这个可能在中国的3、4线甚至农村地区啊，是蛮常见的。即便不是这个摸车事件啊，这样的这种套路哈、蛮常见，碰我衣服啦，还是怎么样？你水洒到我身上啦，你赔得起吗？诸如此类，就是很多这种心态，但不见得是同一个事件，对吧？那这台吉普车啊，它并不是乖乖的停在路旁，它是停在斑马路上。当然啦、这种不符合比例原则的赔款呐、与巴掌的羞辱，自然呐、被这个农民工给拒绝了。那被拒绝之后呢？中国大妈恼羞成怒，自称是市长的妈妈。那这个中国大妈就call来了公安到场，结果公安到场之后啊，把农民工按倒在地，并且将农民工上铐带走。而这个动作引发了围观路人的抗议，因为围观路人也越来越多啦，觉得只是摸你的车而已啊，也没有刮伤损坏啊，你需要打巴掌赔款还要上铐带走吗？越来越多这个路人聚集在抗议公安，不让公安把这个农民工给带走。最后啊，公安在舆论压力跟人民的包围之下，释放了农民工，并且护送中国大妈开车走人。大家不觉得这个很荒唐吗？中共转而洗地说，市长妈妈一词是当地民众与网红造谣，看来跟李文亮当初的情况一模一样呢。虽然说随便摸别人的车这个行为是不对的，但是你打人家巴掌啊，还要人家赔10000多块，还让公安按倒在地，好像太过激动了吧。如果你说今天他因为摸了你的车，摸了这个动作造成的刮伤破损，那你报警，然后现场做笔录拍照存证，事后他要赔你钱嘛。但事实上摸一下在法律要件上好像构不成什么损毁吧，那你打人家巴掌这个就不符合比例原则了。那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些现场画面。摸还要赔10000多，这个皮儿黑不黑吧？那个砸，哎呦，砸车子！1、2、3，这个车摸不得哟，摸还10000块。当然了，这位中国大妈究竟是不是她自称所谓的成都市长的母亲，或者是四川其他这种小地方的县市的市长母亲，不清楚。中国的公安跟各家新闻也没有讲这件事情，也绝对不敢讲这件事情。但我们能确定的是，她是个小赵家人，不然公安不会到场抓农民工，还护航他离开，对不对？那这件事情啊，由于没有后续，而且在墙内上三片的速度也跟不上上传芯片的速度，那估计啊也是有一定的含照量，或者是有一定的含照关系。但事实上啊，我们台湾也是有这样袒护当权者儿女的事情哦，只是没有中共这样夸张严重。我举例啊，2022年在台中有一名男子啊，他跑到警局甩身份证，自称是台中副市长萧家启的儿子，因为不满被警察开这个红单嘛，那就跑去警察局秀身份证。那这段影片当时被放在网络上，但是没有几家媒体报，而2年过去了，没有远景，也没有媒体敢去证实这名男子是不是台中副市长的儿子，都只是猜测而已啊。今天如果发生在高雄啊、台南啊，我跟你说这个情形就不一样了，绝对是往死里打，政论节目往死里喷。而我们可以发现啊，近期1年多来，中国各地很多因为一点点小事导致双方过激，警民冲突啊越来越严重。像是最近这一个礼拜啊，中国各地又传出乱 S 人的消息啊。前几天啊，就有一个成都男子啊，拿着菜刀追着交通警察，云南正雄啊，发生了21伤2 S 的校园 S 人事情，导致现在家长啊都要拿着棍棒啊、铁锹啊、铁锤啊，来校门口亲自接孩子上下学，非常荒唐的画面。
你们看校门口就一堆拿着武器的家长在等孩子放学，你不说我都觉得是什么古惑仔、啊、还是什么港片、啊、还是什么八加九啊，真的很夸张。所以这是什么样的一个罗刹国、啊、小粉红还好意思向美国碰碰碰，如果你们今天跟美国一样，你们绝对比美国各州还乱数倍以上。你们很喜欢调侃的美国警察有时候也会执法过当，但你们每次都没有追执法过当的后续，是庭权调查，当地的这个州官介入，然后呢调查如果确实过当国赔，就是中国的公安执法过当，城管执法过当，没有国赔这件事情。像今天你上靠农民工这个事情压倒在地，这个就不符合比例原则，这个是可以申请国赔的。但是没有一个小粉红在抖音上在微博上讨论中国警察如果执法过当的话能不能国赔，可不可以国赔，还有脸说中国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结果一堆赵家人的儿女资产都在你们喷的水深火热的欧美，你会把钱跟女儿放在土匪窝吗？我们来看一下这条留言哈，公共事件的事实越来越无从得知，重大事故频出，是否涉及刑事责任或是其他法律责任的追究之类的话题完全从公共领域中稳定消失了，似乎这样的事故仅仅是一场不幸或者是天灾，相反的私人事务越来越多的被拉入公共领域，在显微镜下细细加以观察，任何一点瑕疵都可能被上纲上线，想想也是挺荒谬的。所以啊，他很诚实的身体跑到了加拿大，但是他对自己所谓的祖国、啊、还是非常关心，为什么中国的环境会变得越来越夸张，该讨论的不讨论，不该讨论的偏偏讨论，没错吧？这位中国大妈犯了伤害罪，公然侮辱，打巴掌是公然侮辱、哦、当然中国的法律跟台湾不一样，所以无从得知在中国打巴掌是不是公然侮辱，但是在台湾有案例啊，2019年有一名男子跑去超商打人巴掌，被罚了180,000加5个月有期徒刑。像这个中国大妈，她还强制索要10,000块人民币，这算勒索取财吧？最后还动用公权力当作私人保镖，这些通通都不能讨论，是不是跟图片中提到的观点很类似呢？而最近还有一名小粉红啊，跑到俄罗斯的海参崴参加阅兵典礼，博得各种粉红的欢呼。那我就纳闷了，小粉红非常在意。所谓的中原血统、大陆血统的人跑去日本参拜或是参观这个东京的靖国神社，对吧？因为说日本曾经侵略过中国啊，所以双方啊无共戴天。那为什么可以允许小粉跑到曾经的所谓中国领土海参崴参加占领国的阅兵呢？ OK， 你说日本人跑来你家 S 人，你跑去日本靖国神社参拜，你有感情上的抵触，可以理解。但为什么秉持这样理念的人，他可以跑到自己曾经的家园，被强占的家园，参加人家的欢庆我占领这个地方的仪式，而且在这个地方上你来不及逃走的家人们、同胞们还被大 S 过呢？我们现在带大家来看一段小粉红参加这个海参崴阅兵典礼的影片啊。为了明天的阅兵做准备。你好，你好，乌拉，阅兵演习开始，看看精不精彩。哎，我就问了，如果有一个中国人啊，有一个小粉哦，他跑到靖国神社跟那边的警卫跟那边的军人，然后再比说哎你好，然后日本的警察、日本的宪兵跟他互动，然后跑去天王府前面，哇，日本伟大复兴啊，我们来看看日本的阅兵多棒，你们作何感想？而且这边还曾经是你们的领土，然后现在都被人口转移，没有你们的血统，所以呢自然而然俄国就说没有，这个自古来就没有你们所谓的华人啊，都是西方面孔啊，这其实就跟你们中国在新疆地区、在这个西藏地区、还有在香港换血换人口是一样的政策，对吧？即便你是有这个所谓新疆地区的脸孔，但是你还是把他们洗脑为诶，你就是这个中华民族，你就是中国人，不允许他们复国恢复自己以前的国家。其实讲难听一点，云贵地区以前自己有一个国家叫做大理国嘛，独立了好几百年嘛，当时宋朝宋国也拿他没办法，金国也拿他没办法，要这么说的话根本就没有所谓的自古以来啊。如果你要说自古以来的话，吉尔吉斯以前也是中华民族的一部分咯，也是中国的领土咯，阿拉伯那边波斯现在应该也是中国领土，
大唐啊，在波斯还有设立那个都尉府，哎，那按理来说，现在你们应该更需要收回它才对啊。什么台湾自古来自古来，没有这回事，只有永远的利益。哪个地方对你有利，你才会去占领那个地方。那个地方对你没有利益的话，即便是自古以来，你要都不要。所以不要跟我打着什么自古以来，自古以来没有这回事。海参崴在1860年啊被沙俄拿走，对吧？随后来到苏联时代，海参崴当时有一条街叫做百万街，又称百万庄，曾经是大清国移民的聚集地，有满洲人啊，有汉人啊。那在1991年啊，这边的人口更高达了50000人以上。那在1926年到1936年期间啊，时不时的会分批驱离所谓的华人，有将近12000多人啊被赶到了新疆地区，3000多人被赶到了中亚地区，还有1000多人被押往了劳改营。而在这个被迫转移的过程中啊，有3000多人于途中病死的啊、老死的、饿死的，或是被打死的，通通都有。而在海参崴旁边啊，有一个叫做阿缪尔州的地方啊，当地的俄罗斯总督尼古拉曾经在1990年代下令啊，驱除当地的大清国民，并以军队推进3000多的清国人徒步走往大清国领土黑龙江地区。那在这种严峻的环境以及条件之下，又没有给他们粮食走路，对吧？仅有几百人成功抵达，回到黑龙江。而在海参崴地区啊，1936年代，斯大林下令啊，强制驱离所有的清国移民，所有的华人血统的人。那苏联的作家索仁尼辛他就指出啊，将近有60000多的华人呐、啊，在俄罗斯不同的地区被押往集中营，或者是驱离。在21世纪啊，俄国政府与海参崴修建公路的时候，发现周边啊有将近400多个万人坑。那这个万人坑是什么呢？就是无名墓嘛。那估计啊，有一大部分啊是当时受迫害的华人。那至于 S 的人数啊，可能浮动还蛮大的，因为苏联当时根本就没有在统计到底 S 的多少人，也不允许有华人进来统计哦。以前这边确切有名有姓的是多少人，最后又 S 在哪里，他不允许你统计的。但我们可以知道的是，第一，你的领土确实被占领。第二，小粉红口中的中华民族，所谓的同胞，在海参崴或者在阿穆尔州，确实是受到压迫以及迫害的人们。而小粉红却人格分裂的双标骂日本，然后还拿着日本无息的借款建设新中国，大战俄国，对吧？而俄国现在各种的要中国私下那种资源，你们一直在被俄罗斯拿，一直拿，一直拿，然后你们现在反日。亲俄，如果你们要反日的话，你们应该也要反俄才对啊，因为俄国也是伤害中国这片土地蛮大的历史罪人之一啊。所以看来日本是不是也要学俄国这样对你们，你们才会长记性，才会对他俯首称臣，才会把他当日爹，对吗？今天影片到这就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九，下回见了，拜。